为啥我剪片子不会搜索音乐音效？我怎么这么笨啊？难道我不适合干剪辑吗？大家好，我是郭爱峰。很多新手网友在做片子过程中呢，他最难的一步是如何挑选音乐，在哪儿去搜音乐，应该搜什么关键词。特别是很多新手网友在做片子过程中呢，他找音乐音效要花很长的时间。音乐音效如何搜索，应该搜索哪些词？那我们在网上搜音乐音效的教程呢，要么就是知识点很分散，要么的话就是说的很专业，全是英文啥的，那根本普通新手网友根本不懂。那本期我按照我自己的简单方式，去教大家如何去挑选 BGM， 怎么去搜索，怎么去运用。我尽量不说英语单词，哪怕你不带脑听，你也能听懂。我们找了个小样片，大家主要看一下这个音乐音效部分。好，看完了。那现在我们就简单化，我们学会把音频分类。这个黄色是 BGM， 是一个片子的基本格调，我们后面再去说。我们先说音效，这个工程上音效这么多，正常人一定会头疼，对吧？这么多，我怎么去搜索呀？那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片子的音效简单化，暂时我们就分两种，一种是视频画面里面有啥，我们就搜什么音效。比如说这个片子里面的风声、水底声、钟表声。那这些音你们还不会搜吗？画面里面有啥我们就搜啥。那这种类型的音效就是真实的环境音、物理音，比如说风声啊、走步声啊、鸟叫声啊。如果连这个都不会搜的话，那我就真没招了。好，那现在说另外一种就是我们生活中不容易听到的音效，比如说重音、上升音、打击音、转场音。那这种音效的话，我们搜根本不知道搜什么关键词，比如说这个片子里的故障音、转场音。那看到这儿的话，网友，你们对音效的理解是不是稍微清晰一点？好，重点来了，那如何去搜这些音效呢？那这些音效的关键词应该去怎么去搜索呢？我尝试用一下午的时间，用汉语的方式去搜索这些关键词，我给大家整理出来这些。整理这些关键词还是挺累的，你们直接在主流的音频网或者简易里面去搜这些关键词，我都给你们写下来了。如果实在搜不到的话，那就没招了，你们只能把这些汉语翻译成英语再去搜，可能就会有了。我还有一个我必须要说，就是我们日常中做片子，我们没有必要用那么多音乐音效。说白了，就是你的素材库可能整成百上千个，好多个音效。那我想问一下，那你做片子时候你怎么挑啊？那么多，你挑麻了都。那以我做片子的经验，说实话，我的音效翻来覆去用的就是那么几个，其实很少。不是说我们每做一个片子的话，你的音效不能重复，累不累啊？给甲方做片子压力不要那么大。上一个甲方用了什么音乐音效，我下一个甲方我一样用啊，我就重复着用啊，怕啥呀？效率。时间很重要啊！我希望大家能向我学习一下。其实我们每年做片子的话，都会累积一些特殊的万能音乐音效啊。来了片子，我们直接把音效往上拖，直接用就行了。那这个是我2025年今年累积的一些。完了呢，主要是也有网友问说，老郭，你的自媒体的音乐能不能给我啊？完我就稍微总结了一下，我大概挑了一点，就是这些音乐音效很少，但是我敢保证这些音乐音效很万能。那如果大家要的话呢，自己上某众号郭爱峰直接下载用就可以了。记住点，老郭没有任何收费行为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另外一个的话就是音乐 BGM 怎么去挑选？那我在这块给你们说一个万能公式，我相信你听完这个公式以后，你自然而然就知道怎么搜索了。说到音乐，那我问大家一下，片子的类型你们知道吗？那我现在写出这么多种类型的片子，你们只要根据片子的类型去搜索就行了。比如说 Vlog， 那我们就搜索 Vlog 日常音乐，有非常多供你选择，这个就不啰嗦了。我们说重点啊，如果是商业片，我们直接剪现成的。比如说你做的是汽车类的活动花絮，那我们就分主词副词的方式去搜索。比如说主词是汽车，副词就是你音乐的类型，那内容的话呢，广告也好啊，花絮也好啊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如果是开业活动花絮呢，也是一样的。说白了就是分主词副词的方式去搜索，直接剪现成的用就行了。如果你觉得我这样教你们觉得难受接受不了的话，那我们就高尚一点，那你们就直接还是用这个吧。但是记住了，一定要先确定一下你片子的情绪是什么，这个片段或者整个视频你要表达什么情绪，是喜悦、悲伤、紧张、激昂、温馨、神秘还是恐惧。音乐必须服务于内容跟情绪，基本就不会有啥大问题了。关于音乐版权这个问题，我要说一下啊，其实只要我们不是做电影，不是做 TVC， 不是说电视台广告或者那种大级别的话，其实你想一下，全平台所有的博主都在各种各样用音乐。
但关键是现在我们做这种小片子，一个片子他妈700-800块钱，1-2千块钱，整鸡毛版权呢？我就想问你，你的版权费够吗？不是说我们不想用版权，关键是甲方没有给我版权的钱，我做什么版权呢？你管这些干嘛？这是你考虑的事情吗？大家总是担心，哎呀，我版权。如果你非得考虑的事情考虑很严谨，我告诉你，一个片子你都做不了。哎，这东西不好说，他妈说别人又骂我了。其实2025年的今天，现在什么都要收费，特别是知识付费。你看点啥，学点啥，谁不管你要点钱呢？那除了我以外，如果你很忌讳这个事情，那你就是花个几十块钱，可能100-200块钱办一个商用会员，就是音频网的商用会员，你直接想怎么用就怎么用了，对吧？但关键我想说实话，侵不侵权的话是你考虑了吗？推给甲方就完事儿了，你管这些干嘛呀？对不对？我说实话了啊，大家不要骂我。